准备里脊肉改刀切成小丁，加入1勺土豆淀粉，少许清水，再来点食用油，将肉段抓成这个效果。起油烧锅，5成油温下锅炸，肉段炸至定型捞出，油温升高下肉段复炸30秒，炸至金黄酥脆，下入红绿椒烫10秒，锅留底油下入葱蒜炒香，十三香，酱油蚝油，炒香加入1勺清水，盐鸡精白糖，水淀粉勾芡，搅至粘稠，下入炸好的肉段，大火翻炒均匀。溜肉段制作完成，简单易学，学会双击。美食每天更新，感谢大家支持。